Hello，大家。其实今天已经是我来韩国的第几天，我已经记不清了。前两天没有拍视频，见了几个看我视频的朋友。今天要久违的见汤汤姐，所以说打开了相机跟大家记录一下。我真的很喜欢翠园野，我觉得它非常的方便。这个地方是我之前去伦敦贝果博物馆，这个好像是他们家的新上海盐黄油贝果，然后我还买了一个这个是柠檬奶油芝士酱，这个是之前有一个来见我的朋友给我带的一个高丽大学的非常有名的马芬。一如既往的好吃。让人觉得得到升华的味道，真的，他们家的贝果是真的很好吃。他们家是疫情期间在韩国开的店嘛，从疫情到现在疫情结束，他们家疫情的时候其实就有排队，只是排队呢，没有现在这么火爆。它的皮不是那种脆的贝果，我刚看到他们家济州岛开了店，如果大家去济州岛玩的话，可以去一趟，不知道要不要排队。如果说他要排队3个小时，那你去济州岛短期旅行的话，可能不太愿意浪费这3个小时去。但如果是我的话，像我这种碳水狂热爱好者，我会去。但济州岛我觉得应该不会排很长的队吧，不是很清楚。啊，可以看到吗？对个焦啊！这个里面好多的蓝莓馅儿，蓝莓奶酪芝士馅儿。首先第一点，不甜，非常 nice，而且很蓬松，跟妙芙是完全不一样的口感。我很少吃马芬，因为就小时候妙芙那个蛋糕给我留下的印象太深刻了。但是这个还不错，蛮好吃的。各位，我现在最后再处理一下我的这个头发。我这次只带了这个直板下来，没有带卷发棒，所以我现在只能把它稍微的，就是捋一捋，拉直一下。汤汤姐还在韩国，她毕业之后，跟她男朋友应该是递交了那个婚姻申请。我不太懂韩国这个结婚的规定啊，她男朋友是韩国人吗？这一堆是我这两天买的东西们，我打算回国再跟大家拍一个类似于开箱的分享之类的。这个是我昨天去香奈儿专柜买了2支口红。我昨天其实去了一趟明洞，逛了一下免税店，但是，免税店的香奈儿的色号真的非常的少。韩国现在的免税店啊，跟大家简单的说一下，他们的东西比我之前回国的时候要多了很多。但是呢，比起疫情之前，首先他们撤了很多的专柜，然后货量也没有之前备的那么足。但是最近呢，有慢慢的这个数量在往上升。但是像香奈儿啊、迪奥这些牌子，包括 NARS 很多的口红、很多的色号，粉底液也好、腮红也好、口红也好，都是不全的。所以其实我去香奈儿专柜转了一圈，没有看到特别喜欢的颜色，所以说我就去他们的楼下的专柜挑了2支。完了，这个光下试色不是太准，但是应该能看出来是那种偏粉调的。完了，这两个颜色在这个光下看起来基本上没有什么区别。其实这个光吧，试色个人，还可以。其实朋友们，大家如果在百货商店买口红的话，我觉得它那个灯光是有一定的欺骗性的。就是很多时候我在百货商店里面试的颜色，我觉得非常的合适我，但是出了门之后，在自然光下或者是回家里面照镜子一看，我就觉得并不好看。我今天这个，还可以。
就是我平时会比较喜欢涂的颜色。 OK， 那我们现在就出门吧。各位，我现在到了圣水洞这边，然后在我们约的饭店等汤汤姐。刚刚去了一个，就是我看国内很多来这边的朋友都会过来买的一家帽子店，但是这个店其实我是这次来才听说，应该是最近才火起来的，叫 Emis。 他们在汉南洞那家店，我前两天去汉南洞逛的时候看了一趟，没有货，所有的帽子全部断货。他们在圣水这边这家店的店铺也非常的小，就一个我觉得大概就五六平米的小房子吧，然后帽子不是特别多，我买了两顶，我觉得看起来还挺好看的。一个是这个最经典的黑色配色的，然后上面有他们家的这个 logo， 还有一个是这种绿色的配色的， logo 标志是一样的，我觉得这个绿色还挺好看的，夏天穿一个那种就是米色系的衣服，搭配一顶这样的帽子应该还不错。而我个人对戴绿色帽子这件事情没有什么想法，所以说买了两顶这样的帽子，以后有机会带给大家看一下吧，会比较显头小的一个帽型。今天中午选了一个日式的，这个叫文字烧吗？不是很清楚。감사합니다좋아요잘저어드시면됩니다네감사합니다我们点了两杯饮料，我这个是玫瑰葡萄，对，玫瑰葡萄，对，汤汤姐这个是芒果的。哇，这看起来也太赞了，谢谢。有点小，我的刀没关系。好好吃，他们家的酱真的好好吃。来圣水这边逛一逛，这个店后面就是首尔林，是一个公园，然后这边有很多这种小店可以逛一逛，好像是那个电影的快闪店，好家伙，电影都有快闪店了。跟汤汤姐转了一圈，我们来了一家咖啡厅，这个是一个玉米塔，然后这边还有一个草莓蛋糕。我们俩逛了半天，终于坐下来歇一会儿。其实没买什么东西，我今天就买了三顶帽子，但是圣水跟首尔林这边的确还挺好逛的，但是圣水有一个问题，就是它好逛的那些店都分得特别的散，大家如果说来这边旅游的话，不会看韩国的地图，可能在找店上会有点困难。这个有巧克力的味道。它上面没写巧克力吗？没有。还是说这个咖啡豆有巧克力的味道？